再来看这生活方面的消息，拢含这食品的安全有关系。即马又过这珍珠奶茶，吼，今仔国家验出来有这酸丁烯二酸酪，这是生产这绿心珍珠在地啊，营销国外这水颜色。即马和这新加坡这边验出来讲，伊呢绿心珍珠内面有这酸丁烯二酸，已经超过新加坡的国家标准了。所以这新北市的卫生局赶紧调查，啊，不过业者是正话冤枉。新山独行珍珠顶饮料最近写出口到新加坡的时阵，荷兰检出独行珍珠酸丁烯的酸是点起 ppm。新北市卫生局昨起中午最近写起查，卫生局表示，不管是台湾也是新加坡，食物中不当检出含酸丁烯二酸。官方抽检的时阵，底下不是检测期限的部分，两个标准确实不同款。新加坡是一 ppm， 台湾是十 ppm。以酸丁烯二酸来讲，是国内不准许使用的，所以今天卫生署它锁定的这个十个 ppm 是一个实验室的个侦测能力，而不是一个容许值。那可能每个国家在实验的一个实验室的个操作能力锁定的一个标准不同，那我们会尊重，就是说进口国的一个相关的一个规定。现销美国、澳洲、新加坡等八十个国家最近下，英文长在企业出现水平，伊讲产品在国外在达制造，经过 SGS 检验合格才出口，荷兰店名感觉真冤枉。从事件已爆发的同时，我们除了向一般的店家要求检验报告之外，我们更进一步的要求所谓的产品保证拒绝书，那还有所谓的产品声明书给我们所有的消费者，甚至我们九个国家的分店。所以说呢，对于这次事件，的确我觉得还蛮无辜的。根据了解，最近社透过海运到新加坡，拢总3024公斤产品，目前荷兰靠在新加坡的海关。新北市卫生局也经请业者向新加坡提出消费计划，不过国内两个标准不同款，店头家有安全检验报告，绿心珍珠不需要回收。记者综合报道。